这螃蟹可以不给钱吗？啊，帅哥，你是不是在开玩笑？这个帝王蟹很贵的。我知道它很贵，但可以不给钱吗？可以啊，我给你换。给我2只，换2只。给我画，可以吗？用笔画吗？啊，是啊。哎呀，老板娘你太会开玩笑了。那你说帝王蟹不用钱？哎，我跟你商量一下嘛，就是我是从外地过来钓鱼的，我想用我钓的鱼换你这只螃蟹。你看我这里鱼那么多，你钓什么鱼我没见过啊？哎呀，你这里都是小鱼啊，小卡拉米，我钓的鱼很大的哦。是吗？那在哪里？拿给我看啊。那鱼还没钓，还在水里。你是捣乱吧？呀，来，我不是来捣乱的，很诚信。诚信得看拿点诚信我看出来啊。什么事啊？这帝王我要讲良心啊。帝王蟹想吃我的帝王蟹吃免费的。哎呦，不是你是老板吗？对啊。哎，开个玩笑的嘛，就是我是从外地过来钓鱼的，我想用我钓的鱼换你这只螃蟹。你看一下我有什么鱼没有？啊，我的也有。但我钓的鱼你这里就没有，很大的。还有本地没的鱼啊？什么鱼啊？我给你看一下嘛。还用看的？我鱼真很大，不会忽悠你。青鱼啊，就说这么神奇，换我的帝王蟹1000多块。我跟你讲，我这30-40斤一条也1000多块。30-40斤啊？那我不太相信你要抬头5到10斤了。那个鱼在水里要运气的嘛，但是我钓来的鱼不会让你吃亏。他说钓的鱼比这个帝王蟹还不吃亏的。我还真不信。就是我是想今天先吃，然后明天跟你们钓。还今天吃明天钓？那不行，你就知道你明天能钓那么大一条鱼来给我换最主要是我想跟你交换一个美好嘛，只要你今天能相信我，明天我就能钓来的鱼不会让你吃亏。如果我没有钓来鱼，买都给你买1条，怎么样？我可以尝试相信你啊。真的能相信我吗？我想试一下嘞，反正我们每天都吃那么多的海鱼，都没吃过这样的鱼，信你一次啊。真能信我吗？可以呀。我这个鱼也很好吃的哦。那我想尝试一下嘛。我们上头人做生意是很诚信的啊，别人要看的啊。我知道很诚信。我希望你跟我们上头人一样诚信走天下。你也能相信我吗？相信啊。那明天我也不会让你失望。那你明天希望如此。那肯定会来的嘛。那你选，这让我选是吧？后面还有。那我就随便挑一只吧。别想太大，别想太大。哎，没有，这2只一样大的。那我就选这只啦。还是你眼睛多啊？换啊！换。旁边火锅店也是本地的，给你免费加工。给我免费加工？对，所有的鱼也是免费加工的。都免费的？对。那行，那我明天争取多钓点鱼给你们。希望如此，诚信走天下。对，我也很诚信的。OK， 明天不会让你们失望。OK， 我们上头人就是诚信走天下。钓2条换2只。那绝对不止2条，明天肯定给你惊喜，可以吧？那杀动手。现在杀吗？动手，那你动手。那你来帮我。我不敢，这个好扎手。哇，叫我弟来。兄弟啊，叫回来。杀了做卤水火锅用了。好。直接这样剁的吗？对啊，就做了。哎呦，哇，这个新鲜啊！过来，我给你安排座位了。哦，那我再等一下，我看一下。哎呦，这个哪个部位好吃啊，大哥？当然是大脚啊。这个脚好吃是吧？对啊。哎呦，小心一点，别浪费了啊。哦，不会。那个膏，这是螃蟹膏吗？对，螃蟹的。这个也能吃啊？对，这可以吃的，这个可以蒸那个鸡蛋的。是不是那个壳可以蒸鸡蛋？对，那个壳可以蒸鸡蛋的。哎，不要这么小块，我要大块吃肉。大块，我等一下就弄整个给你。要吃大块就这样。我就这整块吃。对，看着就美味啊。那等一下，哥你帮我拿过去啊。好，我帮你安排好看过去。好，哇，这么快就好了吗？看一下。哎呦，这么多！哇，表弟，这下有口福了，表弟。来，哇，这也太丰盛了吧！好，谢谢阿哥。好，没事，你们慢吃。来啊！哇，老板，上头这场，你这是干嘛？没事，交个朋友了。你怎么又弄这么多？你这给我压力啊，哥！
没事，你明天就随便钓了。这是我们潮汕的狮头鹅特产，来到汕头一定要吃这些了。哇呀，这真的搞得我都不知道钓多少鱼给你了，哥。不是为朋友嘛？哎呀，太热情了。那行，那就这样说好了，哥。哦，我尽我最大的努力跟你把鱼钓过来。随便了，别把压力提得那么大啦。好，那我就不客气了，哥。OK。好。要想钓得多，就得打中饽。昨天大哥那么信任咱们啊，请我们吃了一只美味的大螃蟹啊。那今天就轮到咱们来展现诚信的时刻到了啊！海鲜大哥家里是卖海鲜的，一般的小鱼肯定是入不了法眼的。那我们今天就争取搞几条大狠货，给大哥长长眼啊！开饭喽！今天的目标就是钓大个体的鱼啊，像钓这种大个体的鱼，咱们不怕这个窝料多啊，随便来一条大的就能把这一盆全部吃掉。我们先把这一盆全部喂下去啊！让这个鱼知道开饭了。走你！今天的杆子就选择这根领路人吃个3袋啊，手感轻，回忆快，钓重还大，遇到几十斤的鱼也不怕。线组搭配的话，就用18号银飞鱼大钨连用线组啊。我们用的是颗粒大钨，我们就用颗粒钓啊，绑的是7颗的，钓大鱼刚好合适啊。那我们今天来抛下希望的第一竿，看一下能不能给海鲜大哥整几条大家伙啊！直接甩大边了，走你！来了，好大了吧？有啊，回来，大哥，给个面子，大哥。哇，来，给我把你拎起来。大哥，本地的大哥。这么凶猛的吗？顶不住了。哇，顶不住。这不会第一条就是怪物吧？起来！来嘛！我看你猛还是我猛？哇塞！哇！给我起来！对，钓一条鱼都累得够呛了。哇！大肥猪一个。哇，又轻。来嘛！来！起来！这个刺甲，这谁受得了啊？哎，起来！是。哇，出来了！大肥猪，来，准备抄啊！第一条就来条这么大的惊喜！哇塞，这怕是有4斤了这一条！哇，这才是我们的大宝贝啊！哇，1米多长，起码有1米3了这一条，乌黑发亮的。我们先下货了，1、2、3，乖一点啊，大宝贝，下去。这才第一条啊，这还得了？我怕等一下都被鱼拉到水里面去，接着搞。来了，
哇，大哥，回来嘛，大哥，给个面子。稳住了啊！感觉他还会发力，我们先稳住。给我起来！哇，冒这么多泡泡！来，好，表弟，又来一个，20多斤，现在有2条了，2条就有60多斤，下去，我们接着继续啊。来一个，哇，这条鱼狡猾呀，长我杆子，来嘛，呀，哦，不会又是大家伙吧？有点忍不住啊！哎呀，真有劲！表弟，表弟快来，我不行了！哦，我挺不住他了，表弟，你来顶一下吧。哇，这个大表弟，给我来，我喘过气来了。这真太猛了，这个鱼，这两把是又有40斤了。哇，出来了，出来了！来，表弟，给我起来！好，表弟，又来一条啊，30多斤，下货，接着继续，下去。来了！哇，搞到了吧？大哥，回来呀！本地的，我就看一下你，大哥，大哥！哇！表弟别动，走开你！我就不信了，我还搞他不起来。哇！来嘛！直接给你硬干！哇！哇！这个大，这个大！哇，这不得了了！哇！表弟，你看一下我啊！哇！先稳住！说他还不服这条鱼！哇！哇塞！回来！这个鱼也太给面子了啊！这个不得了了！给我起来！翻了吧！来，表弟，抄网准备，出来就抄啊！给我起来吧！直接跟你硬顶！翻了，表弟，来，抄！哇！1、2、3，哇！提不动啊，表弟！1、2、3，哇！这不得了了，表弟，这才是我们的目标鱼啊！哇！这条有个50多斤啊！哇！别掉！表弟，
来扶一下，我抱一下。哇，这才是我们的目标鱼啊，50多斤了。这送给海鲜老板肯定会开心的。我们现在也不钓了，时间也差不多了。表弟走，送鱼去。表弟，这个鱼送过去有没有面子？有面子吧？走，送鱼去。先放这里吧，我去叫人。哇，太重了。哎，大哥，大哥，哎，真的来了，我给你钓的鱼来了，真的来了，真来了，在外面。我看，在这里啊。哇，有点大，有点大。这个是50斤的。50斤啊！啊，我叫我妹来，叫你妹。赶快抬给我妹看妹。抬过去吗？抬，这好重啊！怎么样？哇，真的有来啊！真的有来。哇，整个两海，这个哇，太大了，太大，你太棒了。这说了给你钓的嘛。真的有诚信度啊！有诚信度那必须的。这一条有多少斤？这条50斤，这条40斤。哇，我也不知道你喜欢吃哪条，我哪条都喜欢。哪条都喜欢。特别好吃。多了，现在就多吗？哇，多。不吃亏吧？还真没见过那么大的，不吃亏。你吃那亏晚上再搞一顿啊！直接剁吗？剁，等会儿再剁吧。我感觉它还能养一下还能养一下啊。没事啊，晚上再弄一顿。弄一顿。那不用，诚信有诚信，只要你不吃亏就行嘛。不会了，不管他吃不吃亏啦，诚信才是第一啦。必须诚信第一。先把它放在水里面养，放池里养。今晚我们就吃这个。那抓过去吧。帮忙拿进去。我在池里。这么大的池吗？有啊，还有哇，大的。你看它还是活的，看到没？哇！我感觉钓的有点少啊，你这个池子这么大。够了，你满足了。够了吧？够了。这里也差不多有个150斤吧。有，这还不止啊？没有，最主要你昨天那么信任我，请我吃个那么大的螃蟹。哎呀，没事。这搞得我都不好意思了。朋友了是吧？朋友。就是像你说的那句，诚信第一。诚信第一。那必须诚信第一。晚上再搞一顿。那不用了，是吧？搞别了，再好了。这真不用，只要你不是说你妹喜欢吃这个鱼吗？对啊。然后我就20斤的钓一条，30斤、40斤、50斤一样钓一条。OK。喜欢吃哪条就吃哪条。OK，可以吧？那这个鱼就叫你哥做给你吃了。可以吧？行，可以。可以吧？请你吃一顿我们的海鱼。那不用，我下回再来吃嘛。没事，今晚就吃。今晚就吃，那算了。下回我钓的更大的我再来，行不行？下回钓更大的给你，好吧 ？OK。OK 吧？那我就先走了，必须诚信。那我就走了啊。OK。